甲仙分住所，福禄寿。你毋免举香，阮会来庇荫，因为伫和安街，阮上青。你毋免烧金，阮会来保庇，因为伫甲仙堡，阮上灵。日本时代的宜清风来雄雄，白色一阵风。你用太阳旗去匆匆，小闪身拢无拍招呼。因的故事千古流芳。阮的兄弟一个一个用千年修行的肉体炼丹生脑，一粒一粒坐船去环游世界。因的香味藏伫桶树内底。百外冬啊，无翘骨束腰，阮无老人现。游玩高墙大汉，玉树临风，徛踮青神日月下骹口风，晒日压雨，滴答滴答，直底身躯赤字。每一工点点吐出乌海腰，食饱未正正清气的奋斗精。你若来教仙，请你来阮兜，套豆歇凉片酒芳。你若来教仙，学巧学圆，互你水，得顺得芳得银河。